大家好，我是北元，欢迎来到恶魔果实解说系列。在之前的节目已经讲完了所有的超人系果实，按我们的标准，81个超人系被划分成了5个种类，前面3个分别是强化型、创造型，还有融合型。还没关注的小伙伴可以点赞关注我。本期作为第4个音效合集，现在就来进入影响型的话题。回顾上次的合集，融合型的核心能力是让外界事物为己所用，通过各种各样的形式来达成变身、输出和分配的效果，跟单凭自己就发动能力的强化型和创造型有着本质上的差异。至于超人系的最后2个类别，他们的特征又完全不同。这些能力者只负责影响外界。那么接下来就要提到融合型之后的第4种超人系影响型。这类能力者也将近20人左右，跟强化型和创造型分别是5种超人系数量最多的3个。能力的使用方法一般是用接触或是其他更便携的形式来影响改造外界事物，只要达成触发条件，就会充分展现他们的统治力。其中甚至有些强劲的能力被轻轻摸一下子都是死路一条。影响型也同样可以被分为6个小分支，那么就来看看每个分支都有哪些我们熟悉的能力吧。第1个分支的能力者可以通过身体接触使物体变形，变化的形式非常多样。第1位能力者便具有一种在任何东西上开门的能力。门果实能力者布鲁诺是影响型当中最早展示能力的实力派，包括生命体和空气在内，被他身体触碰的所有物质都会像扇门一样打开，然后再完好无损的关起来。从空气开门的话，会生成一个开门人的专属空间，躲在里面就绝对安全。不过要想仰仗这点就去偷袭比他强太多的对手，后果还是蛮凄惨的。布鲁诺身为谍报机构 CP9 的核心成员，他的能力虽然很适合间谍活动，却派不上太多实战用处。第2个能力在战斗方面的应用就更广泛一些。塞尼奥尔平克是吃了游泳果实的自由游泳人，作为恶魔果实能力者，让他跳进水里那也是会淹死的，但只要不在水里，全世界就都是塞尼奥尔的游泳池。再顽固的地表被他接触以后，都会变得像水一样，是所有果实里面唯一能够游泳的能力。塞尼奥尔的战斗模式比较灵活，一方面能不受场地约束，在各种媒介中肆意畅游；另一方面，跳楼对他来说如同跳水，可以在完全不顾自我的前提下，在高空向对手使用死亡抱摔，形成极大杀伤力。跟他有点神似的是下一个能力，同样可以无视地面和墙壁的硬度，对其造成软化的影响。巨人族的莫里是革命军西军的军队长，作为新人妖的一员，一口彪悍的大书枪，穿着和谈吐却像是一个羞涩的小姑娘。推果实能力可以让各种坚实的地面随着推力像泥土一样活动，相对前2个能力算是攻守兼备。推土人像是一台高级的推土机，100年前他被关押在推进城的时候，硬生生的用这能力挖出了一条逃生隧道。今天有幸躲在这里的犯人获得相对自由，全是拜他所赐。革命军那些隐秘又牢固的临时据点也经常是他的功劳，在整个世界范围都极具影响力。所以第1个分支的能力者，他们改变物质形状的功能不仅让行动变得非常方便，还能很好的应对各种险境。即使不拥有很强的进攻性，生存能力也可谓首屈一指。第2个分支能力在进攻方面和他们如出一辙，自身甚至都不具备任何杀伤性，但论起战争的价值，恐怕连最强的阵果实都得自愧不如。能力类似一种纯辅助的 buff， 各种海量的加血加攻击让友军长时间的处于不败之地，赖皮到令敌人头痛不已。治愈果实能力者曼雪莉是东塔塔王国小人族的公主，心底跟能力一样善良。她的体液中蕴藏着一种神奇的治愈能量，可以通过流眼泪的方式发挥作用。流下的眼泪可以化为蒲公英形态，更方便治疗伤口。除了自愈以外，对他人的疗效也不是一般的明显。在近距离为伤员治疗的时候，掌心也可以分泌养分，这种液体一旦滴在身上，伤口就会立刻痊愈。在伤员太多的情况下，还能做到群体治疗，让他们在一段时间内暂时恢复到最好的状态。当然，这种强到似乎有些赖皮的恢复能力是有一些限制的。首先，群体治疗对于个体只能生效1次，而且消耗大量体力。治愈人自己牺牲的越多，就会有越多人获救。不过，要是在很多好心人献血的情况下，曼雪莉的负担会大幅减轻。她可以将捐赠的血液转化为治愈蒲公英，血液越是优质，疗效就会越猛。虽然没有揭露能不能治疗疾病，但据乔拉所说，这个能力最高级的用法是以能力者折寿为代价，让一切被损坏的物体复原，甚至包括工厂这样的大型建筑物。可见治愈果实绝对称得上数1数2的辅助能力。
至于第二位能力者，如果一场大战有他助阵，那就没有丝毫输的理由，那极为夸张的辅助性能也就治愈果实有了一拼。革命军东军的军队长贝洛贝提是4大军队长之首，鼓舞果实让他可以唤醒人们的斗志，一声摇旗呐喊，所有被压迫的受害者都会对暴徒奋起反抗，让友军近乎100倍的增强。一个毫无战斗经验的女孩子被鼓舞人战旗一挥，就把悬赏5000万的海盗人仰马翻。如果总看路飞打架，这种级别的悬赏犯好像并不算什么，但对普通村民来说，桃胡子的地位就跟当年的阿龙一样恐怖。好比让那时的纳美一棒子敲死阿龙，差不多是一个道理。总体来说，影响型第2分支的辅助能力比创造型的魔法师们还要极品。一方面，能力的覆盖面特别广泛；另一方面，单点发功的方式还能将影响力发挥到极致。这些大幅增强队友、干扰敌人的手段，让他们成为最佳的友军。到此为止，如果说这些功能还只是停留在变形和支援的层面，那么从此刻开始，影响型真正的力量就要开始展现了。这个世界有将近1多半的物质都是第3分支的能力目标，被他们一番操作以后，就会立刻变成能力所指定的物品，不愁吃不愁穿。草帽一伙在第1位能力者身上就亲身体验到不愁穿的温暖。光月一雄的家臣姐妹们是赤鞘警察的领袖，人称狐火，能力名为辅助果实，使用方法很简单，就是变出衣物穿在身上。能力有2种启动方式，一是让每个需要变装的人将任意一件小型物品放在头上，然后通通一下子就变出了衣服。至于第2种模式，需要先设置好一个门状的入口，放上一片叶子的标志，随后所有经过的人就能穿上风格一致的队服。衣服的款式取决于衣着人的想象力，这些衣服既不能脱也不能破，否则会直接消失，变回原先的装扮。即使变出强势的战甲，如果不能保证完好无损，对战斗也是没什么帮助的。所以姐妹们的能力更适合一些日常生活和潜伏活动，跟它对应的是一颗永远管饱的果实。玲玲在她的陪伴下，享受到了不愁吃的快乐。Big Mom 海盗团的大厨师长斯特卢森可以把一切物体通过料理的方式变成美味的餐品。果实能力叫厨果实，各种山珍海味全是他厨刀一挥的事情。对患有贪食症的 Big Mom 来说，是团队不可或缺的灵魂人物。在蛋糕城崩塌的时候，烹饪人一刀扎进去，就把整座城堡变成一块蓬松的蛋糕，所有船员也因此获救。不过要说到打架能力，和夫妇果实的情况一样，有点鸡肋。这种将物体完全变化的才能，由于改造的过于彻底，对生命体的作用反而受到了限制，导致作战能力比较匮乏。而后面2种影响性就不一样了，这些能力足以对人产生影响，个个都是战争专家，非同寻常的厉害。尤其是最强的第4个分支，能力强的都有点邪乎，被他们影响的对手虽然还保有一部分人类特征，但几乎已经丧失了反抗的能力。只要让他们轻轻摸一下，再强的对手都得俯首称臣。第1位能力者出现的很早，海军本部的元老，全军的智囊赫大参谋是习果实能力者，任何抱着歹念向他冲来的敌人，身体、意志乃至物品都会像衣服似的被洗得一干二净，对人性的邪恶有超群的净化作用。衣着人梦寐以求的战斗性能全被扣押在洗着人这里，将对手变成毫无斗志的人形衣物，意味只要被他拿住，便输掉了战斗。在明哥当七武海之前，最令他头痛的就是鹤的军舰。像这种又强又坏的极恶之人，如果被鹤洗上一下，恐怕都不想认识自己。这或许也正是明哥对他如此敬畏的主因之一。在鹤参谋之后，把人体改造成物件的极品能力又出现了一双小手奴役着一整个王国。砂糖的童趣果实在某种层面上是个能和阵阵果实并驾齐驱的最强超人系。它之所以有这样的地位，全归功于童趣人的3个核心机制。首先，砂糖可以利用人体制造无数的玩具，所有人和动物被它摸一下就变成一堆弱小的玩偶。其次，在他们变成玩具的一瞬间，会被自己以外的所有人遗忘，从此活在痛苦当中。不过庆幸的是，他们依然保有自我意识和行动能力，再弱也是能反抗的。于是砂糖为了让玩具乖乖听话，通常会用言语立下契约，此后不管他们有没有反抗意识，身体都再也不属于自己，只能对契约无条件的服从。有了这3个机制，战斗中一旦被砂糖摸到，就等于全盘皆输。直到他被打败之前，玩具的诅咒都永远不能解除。更恐怖的是，它的效用跟双方实力差距毫无关系。这几位被他变成玩具的战士，每个人都不是他能正面刚过的对手，能力发动起来完全不讲武德。作为明哥的干部，他把玩具用作苦力来运营自家的工厂。托雷波尔分明是他的上级，却因其地位重要成了贴身保镖。与此同时，砂糖自己也并非没有自卫手段，他可以将8个玩具
合成一个巨型玩偶用来战斗，对手会一边遭受他们的骚扰，还一边面临被砂糖摸到的风险，所以跟他打，一旦有丝毫失误，就是被秒杀。这能力虽然恶心至极，但也有个似是而非的弊端，能力者在吃到果实的一刻起会停止发育。砂糖10岁吃下果实，12年后依然是当年的样貌，导致他手很短，遇上高手估计都碰不到人家。然而根据目前的设定，这个问题只能怪砂糖果实吃得太早，如果是成年以后吃掉，非但没有弊端，还能永葆青春。有趣的是，那些玩具在解除诅咒之前也能停止变老，跟着一起沾光，所以这个能力实际是没多少缺陷的。一巴掌削弱对手，再让人家不能反抗，同时还得被所有人遗忘。好比怪物猎人玩家一刀砍死老山龙，结果还不知道杀了个什么东西。如此崩坏的能力，就宛如恶魔果实史上的一颗毒瘤。然而尽管如此，在砂糖的同伙里，这样的能力还有另外一个，效果和它非常接近，但在影响力上既没有玩具的削弱幅度，也不能追加再多效果。它真正强势的地方是远程的进攻手段，可以在更安全的处境下相当轻松地削弱对手。艺术果实能力者乔拉可以从脑海中生成一片魔法云，被这些云朵砸到的人和物体会在基本特征不变的前提下扭曲成抽象艺术，导致对手实力减弱，武器也被夺走应有的功能。不过按照我们系列原创的规则，艺术人创造魔法云这点，它真正的归属应该是创造型的魔法师行列，但由于和砂糖能力神似，也就暂时分配到这一分支。可见靠远程进攻的改造魔法虽然好用，但效果相对温和，而那些靠触摸生效的能力者，对手与他们交战的每一回合都面临着全盘皆输的风险，代表了影响型最恐怖的一面。跟他们有一拼的是第5个分支，在很多情况下还可以影响自己。能力是给目标赋予一种神奇的特性，对人体或是物体产生影响，造成的变化非常剧烈，其中不乏一些极具杀伤性的能力，都是不折不扣的破坏分子。例如第1位能力者，任何载入史册的名刀在秀的面前全是废渣。秀秀果实如同它的名字，双手能使一切铁质物品瞬间生锈，空手接白刃犹如家常便饭。然而这并不意味生锈人完课见识，如果是不带接触的远程进攻，想必还是会生效的。在司法岛期间，秀作为拦截草帽一伙的海军大佐，他亲手葬送了佐不带刀血走，在3名大佐里面是表现最优秀的。下一个能力对比起来就没什么破坏性，但它却是许多人日思夜想的一颗梦幻果实。透明人阿布萨罗姆是莫里亚船上的变态，非常喜欢利用透明果实干些不正经的事情。能力可以将本体和接触的所有东西变成完全透明的状态。草帽一伙的2名女性都被他接连骚扰，曾经利用这个特性试图把娜美当作压寨夫人，战斗中会把火箭筒绑在胳膊上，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能空手发射冲击波，达成虚张声势的效果。正如能力所展现的，除了变透明以外，无非就是个普通人。遇到山治这类天赋异禀的战斗员，他的透明属性更是没一点用处。尤其放到凶险的新世界，听力和见闻色霸气才是他最大的痛点，单凭隐身根本混不下去。阿布萨罗姆后来惨遭黑胡子一伙杀害，果实也被他们的2号人物接手。对于这个又没法强化自身，功能还被战斗服取代的能力，溪流的评价是觉得不错。这个恐怖的家伙在成为能力者之前，就已经和麦哲伦实力不相上下。一名王者如何看得上这么一颗果实？别忘了，透明人真正的归属是影响型的行列，将一切化为透明，才是他有别于隐形黑的存在。至于其中更多的奥妙还不得而知，有待这位四皇右手进一步开发。在此之前出现过一个能力，比他藏得更深，名字、发动方式，至今为止都是个未解之谜。乔里波尼是罪恶世代的一员，跟熊和索尔贝王国有着血脉相连的关系。果实名字暂且称作00果实，可以通过某种方式随意改造自己和别人的年纪。00改造人有一个跟活体幻化型类似的特征，被他影响的对手会因为过度衰老或是幼小导致不能战斗。不过从他反抗黑胡子的结局来看，即便能力再强，如果双方实力过于悬殊，与对手刚正面也是不吃香的。后来还好他逃过一劫，进入了新世界。在这片强者之海，有一个能力在整个影响型当中威力都堪称最强，曾经和炸弹人被相互混淆，但能力的原理却完全不一样。爆裂果实能力者古拉迪乌斯是明哥的重要干部，被他碰到的物体会无限的膨胀，直到破裂，破坏力取决于接触物体的强度和大小。一座堡垒被他摸到头，就像吹爆气球一样，把整个城市炸得天昏地暗，而他自己却像没事人一样。这种直接摧毁目标的功能，由于过分厉害，因此只能对2路目标使用：一是所有的攻击物，其次就是人体。所以爆裂人战斗主要是依靠周边的物体和身上的装备。为了启动能力，甚至给自己的头发都涂上了药物，一下子崩出去，就像毒针一样，附带卓越的麻醉效果。由本体造成的爆裂伤害威力巨大，而且没有任何代
价，能力综合方面可圈可点，算是影响型里面相当优秀的。最后一位能力者小忍，20年前是名妖艳的美女忍者，可惜没保持好身材，成了今天这副模样。她的鼠鼠果实跟波尼的能力非常接近，同样可以让人体老化，却不能使他们变得更年轻。从受害者的行为来看，波尼的能力可以根据年龄改变人的心智，而小忍不行。8岁的桃之树被他催熟20年以后，心里依然只是个孩子，相当于损失了20年寿命。不过小忍能力的优点是影响一切，被他身体触碰的物质会加速老化，对于不耐老的东西，可以一瞬间让它们熟透到溃烂的程度。而对于铁锁这样比较顽固的东西，效果就没那么明显。相反，波尼却没有一次展示过影响物体的才能，否则的话，又能倒退又能催熟，还对物体生效，那绝对是催熟人的上级能力。但目前来看，小忍依然是独特的。总结下来，第5个分支比起砂糖那种变态又无脑的单一操作，被他们改造的人和物体依然保有本身的性质，随便一摸就将对手秒杀的事情是很难做到的。强者和弱者用起来反差会特别巨大，是影响型里面最讲究使用技巧的一类。最后终于到了第6分支，人数虽然只有1个，特点却有绝对的代表性，能力可以将目标以时间或者空间的形式传送，被影响的事物不会发生任何改变，但在一眨眼之间，他们就身处不同的时空。光月玉田的妻子石夫人是存活在800年前的人类，这一时段正是巨大王国被天龙人无情迫害的时候。由于目睹了太多人间惨剧，阿石决定去一个美好的时代生活。时间果实让他无数次的躲避危机，穿越未来和玉田邂逅，最终决定与丈夫留在这个时代，直到凯多兵临城下也命死不屈。可惜的是，时间人是没法回到过去拯救世界的，于是他把儿子和家臣传送去了未来，寻求强者的帮助。然而正在他们精打细算的时候，似乎忘记了一个问题，既然这能力可以在自己人身上生效，那么传送凯多和大蛇也未尝不可。把他们留在20年以后，接下来的所有时间就都是用来报仇的。而石夫人为什么没有这样做？对此，到底是因为凯多霸气太强动不了，还是阿石没武艺碰不到人家，又或是传送他人的条件太过苛刻？这个本应极度擅长躲避危机的能力，还有待更多揭示。总体来说，15个影响型能力核心是对外界事物进行各种改造，从而实现支援、改造、传送等极为实用的效果。其中还不乏一些可以秒人的变态能力，但要真想对所有人管用，自身也得匹配上够硬的水平。至于超人系的最后一个类别，虽然跟影响型一样专攻于外界事物，能力的本质却并非改造，他们最主要的修为是登峰造极的控制能力。所以接下来的合集就要进入5大超人系的最后一种。那么在下次恶魔果实介绍之前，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加关注，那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